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Alex。再来是 Canon 的15级，好几年前买的，它的铰链坏掉，那今天 Alex 比较有空，我就把它修一修。它铰链的部分都会放在弹簧，有点像是油压的感觉，先上来有点油压式的感觉，对，刚好故障。那我们今天就把它修修吧。其实刚已经修完了，因为没有料件，它两边的弹簧都被炸开，这是刚刚糖炸，这整个炸掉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，可能是塑胶制品吧。这边给大家看，它整个裂掉，正常是底部啊，这刚刚 Alex 所想，这样是底部是整个是密合的，刚刚拆完了，那我们现在把它装回去吧。其实 Alex 不是读本科系，就很喜欢动手摸摸东西，修一修东西。Alex 读那个财政税务，对，然后像在做室内装修，很跳痛的人，只是小时候很喜欢拆东西，拆了之后再把它装回去。那记得买这种3C 设备啊，其实不用买太好。像 Alex 当初我这边有一台 HP 的印表机也故障，它是下盘镜指甲它没办法吸上去，这好像是诟病吧？所有的东西都是诟病。像它一样，这是排线，电器的排线插到这个里面去，然后这是大的排线，插里面去。真的喜欢动手修修东西。有没有折到？帮排线穿衣服吧。
接完排线，我们现在试一下电源。随便放张纸吧，试一下。OK， 正常。好，硬没有问题。我们现在离电。我把它倒回去吧。啊，它原本故障源是这样，就是跑出来，然后这边是正常，没有跑出来。对，它刚就买印表机之后就是有这个问题，这里汤炸，好可怕。现在都 OK 了。